大家好，欢迎收听财富有道，我是大师兄。我是小师妹。师兄，上一集我们聊完无节制印钞之后，我一直在想啊，那些银行家和富豪们到底还在玩什么把戏？师妹问得好，今天我们要聊一个更危险的东西——金融衍生品市场。这个市场的规模现在已经达到846万亿美元。对，你没听错，是846万亿美元。这也太夸张了吧？这是什么概念啊？这样说吧，全球所有国家的 GDP 加起来，2025年估计也才117万亿美元左右。衍生品市场的规模是全球经济总量的7倍多，这数字听起来就让人头皮发麻。天哪，这听起来完全不对劲。而且，我记得2008年金融危机好像也跟这个有关。完全正确。2008年的时候，这个市场在6月底达到684万亿美元左右，就已经差点摧毁整个全球金融系统了。现在呢，它暴增到846万亿美元，比当年整整多了超过160万亿。等等等等，那当年不是花了很多钱纾困吗？为什么现在反而更大？这就是问题的核心。2008年之后，各国政府花了几万亿美元来救市，但是他们没有去解决问题的根源，反而让这个市场继续膨胀。这完全不合理啊！就像上次着火差点烧掉整栋房子，结果不但不灭火，还往里面加更多易燃物。你这个比喻太准确了。股神巴菲特在2003年就说过，衍生品是金融大规模毁灭性武器。5年后，2008年危机证明了他是对的。可是呢，政府的回应不是拆除这些武器，而是让他们变得更大。那到底什么是金融衍生品啊？听起来好复杂。那我先问你，你知道什么是衍生吗？就是从原本的东西衍生出来的。比如说橘子是实体水果，橘子汁就是衍生产品。所以金融衍生品就是从金融资产衍生出来的。对，最简单的衍生品，比如股票选择权，你不直接买股票，而是买一个赌股票会涨还是会跌的合约，这个合约本身就是衍生品。听起来好像还可以理解。对，简单的衍生品还可以理解，但问题是金融体系把衍生品变得极度复杂、极度抽象，目的就是让你看不懂。为什么要让人看不懂？因为只有复杂到让人看不懂，他们才能隐藏风险、操控价格、欺骗投资人。而更重要的是，衍生品最邪恶的地方是它系统性的鼓励人性邪恶的一面。鼓励人性邪恶的一面。对，记得之前我们谈的吗？人有善良的本性，也有邪恶的本性。衍生品就是在助长邪恶本性，贪婪、追求利益最大化、自私、不顾风险。怎么说？让我用真实例子说明。2008年金融海啸的罪魁祸首就是一种叫 CDO 的衍生品。CDO 担保债务凭证 Collateralized Debt Obligation， 听名字就很复杂，对吧？让我用简单的方式解释。假设银行借钱给100个人买房子，这100笔房贷就是资产。因为借款人要还钱给银行。对，但银行不想等30年收钱，想要快速回收资金，怎么办？他们把这100笔房贷打包成一个商品卖给投资人，投资人买了这个商品，就等于买了这些房贷的收益权。所以投资人收到借款人的还款。对，到这里还算正常，但接下来就邪恶了。银行把这100笔房贷分成3层，最安全的 AA 级，中等的 BBB 级，最危险的垃圾级。然后呢，他们把垃圾级的房贷再打包一次，创造出新的 AA 级商品。什么？垃圾怎么可能变成 AAA？这就是衍生品的魔术，也是贪婪的表现。他们用复杂的数学模型、信用评级机构的背书、专业术语的包装，把垃圾变黄金。为什么这么做？因为 AA 级商品可以卖更高的价格，赚更多的钱。所以这是为了利益最大化。对极了。而且你看这里面的自私，评级机构明知道这些是垃圾，还给 AA 评级。为什么？因为银行付钱给评级机构来评级。你想想，如果你付钱给别人评价你的商品，他会给你差评吗？这根本就是利益冲突。没错，这就是自私，只要我赚到钱，管他对不对。而更可怕的是，这些 CDO 还可以再衍生，一个 CDO 被打包到另一个 CDO 里，变成 CDO 平方，然后再打包一次，变成 CDO 立方。这也太夸张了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每衍生一层就可以赚一次钱，这就是贪婪无止境的表现。他们不在乎这些商品有多复杂，风险有多高，只在乎能赚多少钱。那风险呢？这就是第4个邪恶，不顾风险。而且更准确的说，是把风险转嫁给别人。
让我告诉你更邪恶的部分。还有更邪恶的。有这些卖 CDO 的银行高管自己根本不买这些商品，他们明知道是垃圾，卖给全世界的退休基金、保险公司、大学捐赠基金。这些是谁的钱？普通人辛苦存下了退休金，学生的教育基金。这太邪恶了，他们明知道会爆，还卖给这些人。对，而且更过分的是，他们不但卖这些有毒的 CDO， 还买了信用违约交换 CDS 来赌这些 CDO 会崩盘。 CDS 又是什么？信用违约交换 Credit Default Swap 就像保险，如果 CDO 违约，买了 CDS 的人就能拿到赔偿。所以这些银行一边卖垃圾 CDO 给别人，一边买 CDS 赌它会崩盘，两头赚钱。这根本是诈骗啊！就是诈骗，你看到了吗？这就是衍生品助长出来的邪恶本性，极度贪婪，赚2次钱，利益最大化，两头下注，极度自私，只管自己赚钱，完全不顾风险，把风险全推给别人。而且他们知道风险却故意隐瞒。对，这就是金融体系奖励欺骗、贪婪、自私，惩罚诚实。如果你诚实的告诉投资人这个商品风险很高，你就卖不出去。但如果你隐瞒风险，夸大收益，两头下注，你就能赚大钱。那最后呢？这些 CDO 爆了吗？当然爆了。2008年雷曼兄弟倒闭， AIG 差点破产，全球金融系统濒临崩溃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 CDO 的底层资产，那些房贷其实很多是次级房贷，是借给还不起钱的人的贷款。当这些人开始违约，整个衍生品大厦就崩塌了。那些银行家呢？他们有受到惩罚吗？没有，反而拿了政府的救助金。这就是衍生品助长的另一个邪恶，不用承担后果。你可以极度贪婪、极度自私，完全不顾风险，犯了错有政府印钞票来救你。这太不公平了。师妹，你听说过那部电影《大空头》吗？听说过，好像就是讲2008年金融危机的。Michael Burry 就是那部电影的主角，他提前预见了危机。对，片尾有一段令人震惊的描述， Michael Burry 主动联系政府好几次，想分享他怎么预见系统崩溃，结果没人回复，反而被国税局审计4次，还被 FBI 调查。什么预见危机的人被调查，制造危机的人却没事？对，这不正是法币系统的黑暗面吗？1971年脱离金本位后，人类就脱离了神的安排，金银本是宇宙秩序的一部分，东西方古人都认同。可现在这些衍生品就像投机的幻影，助长人性之恶，剥削底层。真正的财富是修为心性，积德行善，守住善良的本性。师兄，那这衍生品跟我关系吗？我又不是华尔街的银行家。其实你已经在参与，只是你不自知。当你把钱存入银行，买理财产品，买股票 ETF， 银行和基金都在用你的钱玩衍生品，甚至你爸妈的养老金都被拿去参与金融衍生品市场。你以为理财产品为什么可以给你比定存高的回报率？因为我们都是这个游戏的一部分。对，而且最讽刺的是，当这些衍生品赚钱的时候，大部分利润归银行家和基金经理，而你的理财产品只是涨几个百分点。但是当衍生品亏钱的时候呢，你的存款缩水，你的理财产品归零，你爸妈的养老金蒸发。2008年就是这样，无数普通人的退休金被这些有毒的 CDO 吃掉了。这太可怕了，我们根本不知道自己的钱被拿去赌博。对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谈这个话题。而且你知道吗？2008年6月金融海啸前，全球衍生品的名目价值达到684万亿美元。这是什么概念？当时全球 GDP 才60万亿，衍生品是 GDP 的11倍多。684万亿，这些钱都是真的吗？这就是关键，大部分都不是真的。这些都是纸面财富，是层层叠叠的赌注。就像100个人围着一张桌子赌博，桌上只有1万块真钱，但他们写了100万的欠条互相交换。所以衍生品是虚幻的。大部分是的，而这就是衍生品助长的另一个邪恶，让人追逐虚幻而不是实体。但我问你，为什么人们会被衍生品吸引？因为可以赚大钱。对，但更准确的说，是因为衍生品有杠杆，你只需要投入一小笔钱，就可以控制很大的资产。比如说你投入1万块，可以控制100万的资产。如果赚10%，你不是赚10万，而是赚100万的10%，也就是10万。你的1万块变成11万，翻了10倍。哇，这听起来很诱人，对吧？这就是衍生品助长贪婪的方式。它告诉你不需要慢慢存钱，不需要辛苦工作，只要用杠杆就能快速致富。但风险呢？这就是不顾风险的表现。
如果那100万的资产跌10%呢？你不只亏光1万本金，还倒欠10万。但当人被贪婪蒙蔽的时候，只看到赚钱的可能，看不到风险。所以衍生品在放大人的贪婪。对，而且不只是贪婪，还有自私。当每个人都在用衍生品赌博的时候，没有人在乎整个系统的稳定性。大家都在想我要赚钱，没有人在想如果所有人都这样做会怎样。对，2008年就是所有人一起赌，然后一起输。对，但更讽刺的是，那些制造衍生品的银行家没有输，他们早就拿走了几亿美元的奖金，而且政府还印钞票救他们。输的是谁？那些买了有毒 CDO 的退休基金，那些失业的工人，那些被法拍的家庭。所以衍生品让少数人极度贪婪、极度自私的赚钱，风险却由全民承担。对，而当2008年泡沫破裂的时候，政府怎么救的？印钞票，美联储印了几万亿美元去救助那些卖有毒 CDO 的银行。又是印钞救市。对，而这些银行拿了救助金之后，继续玩衍生品游戏。到了现在，全球衍生品的名目价值是多少？846万亿美元。怎么比2008年还多了超过160万亿？对，因为印钞让他们没有付出代价，犯了错政府救，再犯错再印钱救，这就是金融毒瘾。衍生品助长贪婪和自私，印钞让他们不用承担后果。那师兄，你说衍生品和魔鬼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可深了。神创造的财富是实体、土地、食物、金银。圣经说用汗水换取收获，道家说天道酬勤。财富来自实体，来自劳动。那衍生品呢？衍生品完全相反，它不创造任何实体价值，只是在已有的东西上赌博，而且它鼓励贪婪、不劳而获、自私、不顾风险，这些都是人邪恶的本性。一层衍生一层，越来越虚幻，最后完全脱离实体。而且你知道吗？衍生品的英文 derivative 本意就是衍生的、刺激的，不是原本的。它本质上就在告诉你，这不是真实的财富。所以衍生品创造了不劳而获的幻觉。对，这就是魔鬼邪恶的手段，用印钞创造虚假财富，用衍生品助长贪婪、自私，不顾风险，让人追逐泡沫，远离实体，最终背弃神的教导，离神越来越远。所以金融体系在让我们追逐虚幻，助长邪恶本性。对，神安排金银成为人类的财富工具，黄金白银是实体，你可以触摸，可以持有，但衍生品只是电脑里的数字，一纸合约。当系统崩溃时，黄金还在你手上，衍生品会瞬间归零。这是灵性原则，神创造的世界是实体的，魔鬼创造的世界是虚幻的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首先认清衍生品本质，它是助长邪恶本性的工具，是赌博工具，不是财富储存工具。回归实体，持有你能触摸的东西，实体黄金白银、土地商品。更重要的是守住本心，守住善良本性，不要被暴力诱惑，不要让贪婪控制你，守住诚实、节制、谨慎。我明白了，印钞和衍生品结合，创造了最大的泡沫。当泡沫破裂时，追逐虚幻的人手上只剩归零的数字，而守住实体的人，财富还在，心也清净。对，因为实体不会消失，善良本性也不会贬值。几千年来，所有纸币、金融泡沫都崩溃过，但黄金白银一直都在，因为它们是实体，是神赋予人类的真实财富。守住实体财富，更要守住善良的本性。对，下一集我们会继续拆解金融体系的另一个工具——利益私有化、损失社会化。记住，财富之道首先是智慧之道，而智慧的第一步就是分辨真实与虚幻，守住本心，守住善良，抵抗邪恶。拜拜。拜拜。